这是我们的思考方式哈。然后我们再看下一页哈。紧接着呢，把这件事情想清楚之后，我们就会展开来我们自己的课程及跟活动方案。那我们自己在北桃数位机会中心这里头，我们的设计基本的逻辑都是用成果当成规划的开始。所以呢，在做刚开始的这个课程规划的时候，我们通常会先询问 DOC 的意愿。当然有些时候会有一些意外，就好像说刚开始讲好，也许是松山社区，后来要转变成这个肉粽的这中间会有一些转变。不过我们所有的这个规划都一定会按照这个 DOC 这个访谈得到这个意见，当成整个规划的起点。那在规划的时候呢，一定会先想到成果，再把这个成果转换成2到3个模组。那按照这个金字塔设计的这个逻辑跟课程设计的逻辑里面，每个课程模组彼此之间，第一件事情要相互独立又互相支援，有前后关系、前后串联，要把握住的原则大致上是这样。那透过这样之后呢，就可以再进一步的展开我们的这个设计的这个方案。那课程的结构的这个设计的呈现的时候大部分的 DO 型的呈现课程的时候是用条列式。我开了这个 Word 课，然后呢有6小时，上的课程有20个人，结果达成率很高。可是如果说是按照课程的这个设计的这个概念来讲的话，这个先后顺序，课程的设计会有先后顺序。会有像我这边是用C1、C2、C3、C4，用演绎的方式来做。一种呢，我们会用归纳的方式来做，没有非常明显的这个。比如说，我们开了一个这个艺术家系列课程，里面也会有一些C1、C2、C3、C4，它彼此之间是不同的这个绘本的这个不同的这些这个模式。那利用这样的方式呢，能达到一个课程模组。可是比较好的方式是先用归纳法，再用演绎法，一样我们会把这个 C 展开成 C1、C2、C3、C4，在彼此间串联起来。那我这边做一个简单的范例，因为这个范例对我们在教育部里面提案跟还有 DOC 里面提案的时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就是代表说，我们过去这个将近1年半的这个时间里面，我们都是按照这样的一个逻辑。那这个逻辑里面是什么呢？因为坦白讲，我这个时候李耀威只问其他很多，我们 Q 3次代表它很重要，提到3次代表非常的重要。那这里面是我们实际上过去所做的这个案子，辅导团所做的案子。那这个辅导团做的案子里面呢，我们会带学生来做这件事情。那我们在学校里面训练我们自己的学生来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把它展开几件事情。这里面呢会有一个故事行销，故事行销的部分呢，我们会透过杂志的主编，所以我们在师资的聘用上面，就会找广告人、找杂志人来帮助我们做这段故事行销的部分。然后再来呢，这个商业摄影的部分，地方的这些文史的特色那个产品的这些拍摄，我们会找非常专业的老师。那包括我们自己的志工团这个同学那个拍出来的那个后来那个我们第1届跟第2届志工团的同学，现在是摄影师，自己也开了一家公司。那上面的那个摄影作品，那是我们同学做的。然后他是怎么样训练那个非常专业的这个地步？事实上也是透过课程商业摄影的课程。那再来的话呢，有了这个商业摄影课程之后，我们还会有后置的编修，所以还会有数位的这些这个编修的这个课程。然后地方特色的这个部分呢，我们通常会找一些文史团体来做。可是文史团体来做我自己过去几年操作起来，我觉得很难做，因为他们会有一套非常自己的想法，对不对？那这个时候就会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困难，谁要来把这件事情整合起来？实际上，大部分的问题都在于说，我们的过程，我们所做出来的东西没有累积。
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哪一门课是用哪一门课的产出继续做下一门课。比方说我的 DOC 开了8年，开了5年，我的第2年的这个成果是用第1年的成果累积下来，继续学习，继续编修。我看着学长姐的这个作品，所以我们的这个新进的学员可以学到学长姐的这个经验，是不是很少？如果我今年做了文史，明年又做了文史，后年又做了文史，一模一样的文史课程一直在开，其实会没有办法进步。所以这个时候文史课程不能够找自己在地的老师，因为一旦你找了在地的老师啊，按照我们的经验啊，大家会去找的都是认识的，然后那个课程在每个 DOC 里面啊，就是说你怎么看就是这些人，怎么看都是这些人，所以不会有这个新的东西。这个时候师资很重要，一定要从外面找。所以如果说你想要做一个有成果导向的课程，第一件事情，老师都要外聘。那因为部里面希望能够在地师资嘛，对不对？可是呢，培养在地师资之前的第一件事情，其实要外聘老师，不能用自己的老师。我的角度来看哈，我会觉得有很多 DOC 的老师，其实在他的作品的品质本身质感就不够。如果质感不够的话，就做不出一个好的结果。所以在师资的聘任部分，我觉得是 DOC 发展的关键。那大家会有一个疑问说，那我在聘任这些老师的时候，我找不到吗？大家有没有这种困扰？那这里面的环节是找不到，是因为真的没有这个人存在，还是因为我的连结找到这个人？通常按照我的经验，是因为我们的连结找不到这个人，而不是这个人不存在。因为为什么呢？因为我们的流浪老师好多，我们的流浪老师好多。我记得我在念博士班的时候，因为1个小时570块嘛，那我们要到处兼课，跑来跑去。我们 DOC 的讲师费好像比大学的讲师费还要高答案是然后在社区里面的讲师费，其实比我们这些流浪老师的费用来得高。那第二个问题是，找到这个老师之后，如果这个老师你只是支持他一门课，他没有办法投入，因为他没有办法跟你的 DOC 产生连结，对吗？所以呢，紧接着下一件事情就很麻烦。找到师资之后呢，你要让他能够重复操作2到3次。通常一个老师操作到第3次的时候，会非常的成熟，因为他会了解你的学生，了解大家的属性。所以这个时候怎么办呢？这个时候我们 DOC 的交流很重要，有好的老师要互相介绍，让那个老师能够在这个邻近的这些 DOC 里面发挥他的战力。所以这是非常重要的事情。那有了这样的一个课程设计范例之后呢，我们再把这整个简报逻辑再重新展开一次，就非常的简单，这个变成公式了。所以整个简报的逻辑里头，按照这个金字塔里面的这个描述方法，第一件事情，先描述你遇到的这个情境，你遇到了什么样的这个冲突。我们这个社区里面，这个三光社区里面，这个三光国小想要解决这个部落里面的这个问题，小朋友他们要毕业旅行，这个没有经费，那家长没有费用怎么办？我们让家长来上课，学校帮他卖水果。那我对武校长是十分的敬佩很多人问说，那个李老师，你为什么一直都跑那个三光不一直在跑三光？因为这件事情我觉得很难得。对我来讲要看到一个在公部门里面的人愿意做这件事情，我觉得真的是很了不起。因为要做这些事情要克服很多的困难。一个校长要接一大堆的这个电话，客诉电话是会骂人的。
那个留言非常的犀利啊。那协调这个部落里面的这些冲突，这里面就需要很多的这个力气。那我们的操作方式呢，是怎么样来运作这些事情呢？我们就会从去年这个开始，我们就会先定了一个3年的目标。当然我们不一定会做3年，可是一个产品原则上要花3年，会建立起一个品牌初步的这个形象。所以我们上山第一件事情，先归纳再演绎。归纳呢的方法很简单你要跟果农这大家上课要讲说你要怎么做，实际上的操作的步骤非常的困难。所以呢，我们的假想敌就一直说马里光五月桃，我们要打败马里光五月桃。然后马里光五月桃做的有多么的好，然后呢，我们希望能够做得像他一样，先模仿再超越，标准的韩国模式，对不对？先模仿再超越。所以呢，这个时候呢，我们利用这种归纳的方式，建构出一个我们努力的方向。马里光的这个五月桃，它的谢卡是由部落里面的自己的果农自己设计，所以大家如果有参加那个马里光五月桃的这个活动，你会觉得很感动。他们在讲他们学习的故事，讲他们在做这个有机的故事。你可以看到那个辅导团这个后在讲他们整个辅导的这个历程。这3年4年来怎么样的转变？从他们刚开始做这个有机开始，到这个辅导团介入这些资源，然后把这个成果展现出来。所以这个方向，我们可以透过一个很简单的标杆来简化我们跟这些这个民众沟通的这些这个距离。那有了一个非常清楚的这个假想敌我们模仿跟学习的对象之后，大家就会开始问说，那马里光怎么做？紧接着他会问说，马里光的桃子怎么种的？那个我们到那个马里光的时候，我们都一直想要打听说怎么种。不过显然大家对于这个有自己的商业机密的考量，事实上问不太出来。大家不太愿意讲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这个方法。所以在我们自己发展出来的这些辅导的工作里头，我从去年开始做的时候，就很刻意再把我的资讯志工团再带到我们三支有一个非常有名的那个老外刘立学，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三支的那个刘立学老师，那他是以前神农的那个总经理退休下来一个老外。在那边做厨余堆肥，所以我们就跟刘立学老师，我自己也下去跟他学了8周的耕种课程。那他也非常好，他没有收我1毛钱。他说：“李老师，你们愿意做这件事情，我很高兴。我愿意免费授权给你刘立学农法的使用的 logo。”那刘立学的农法为什么对我们在做这个有机发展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因为他只种1分地到2分地之间，他1年的收入在120万，这样是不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标杆？他有一个原则，不要种多，日子过得好，身体健康就好。所以我去年拜访他的时候，他是76岁。我上个礼拜拜访他的时候，他是77岁。我跟他说：“那个刘老师，你带我去收厨余，我要跟你收厨余看看。”他说：“好啊，你跟我去收收看。”那个厨余有多重？1桶是100公斤，1台车是20桶，2吨。一个77岁的老先生做这件事情所以。那我觉得在这里头，我们有了一个非常清楚的这个标杆，我们就知道我们努力的方向。所以，我们今年度在做那个三光五月桃沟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就有一个很清楚的，我们要安排几年度，把整团的这个学员再带到我们3支刘立学农场里面去观摩这些新的概念、新的种植的这个方法。
那另外呢，我们为了这件事情我自己特别去学，在金山，其实我们在金山跟万里有开拓很多小农的据点，然后呢，再把这个小农串联起来，开始学 KKF 农法，然后呢，这个自己透过自己去学习，然后知道哪些的做法是好的，然后呢，再把这个转换成我们的未来的课程。所以在整个课程设计的这个逻辑里面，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第一件事情，尽量找外来老师。这个基本上讲，各位听自己的爸爸妈妈讲，通常比较听不进去。可是外面的老师来，通常比较有感受。第二件事情，自己人因为太熟悉，你讲的跟他说的，其实大致上都差不多。你要获得灵感，就一定要用外面的老师。建议所以很多那个有些会觉得说，我们那个北桃辅导团可能特色就在老师，我们有很多老师带很多特殊的课程，所以这个基本上是我们一刚开始就已经设定好这件事情对我们来讲非常非常的重要。然后我们有一个成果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开始在想象说，那我不同的课程彼此之间怎么样串联起来？所以我会把艺术家的课程再跟动画的课程串联起来。所以艺术家的这个插画，我们还会再请我们的这个动画的老师教大家把它拆解截图，然后呢，再请会讲故事的。我们有一个很厉害的金鱼老师，去年在我们那个在三支开课非常受欢迎，然后呢，没想到立刻就被法鼓山挖走，在法鼓山就连续开了4个系列的课，全部爆满。然后还有我们今年上半年又找不到他那上个礼拜我又去拜访他，他觉得我们很愿意做这件事情，所以他又愿意回来帮助我们。不过他有个前提，让他先休息1季，所以年底的时候呢，他又会再回归到我们的这个阵容里面去。所以这整个在发展的过程当中，有一定的公式，大家所遇到的这些情境，遇到的这些社区的里面资源的这个冲突。资源冲突最重要的一件事情是要展现非你做不可。我们有一个基本的逻辑，就是任何事别人做，只要有人做，我们就不做。那我们同学问我说：“老师，那个评审问我们说，我们是产业行销组，为什么要去做那个儿童课辅？因为那个儿童课辅就一样，跟各位一样，一个协会，它没有钱在聘老师。弱势儿童的这些课辅班就快要解体。那我们同学说，老师，我们可不可以去做？那我当然说可以啊。我们学生自己自愿要发动去做这个课辅。那我说，那我只有一个前提，就是我们大学部的这些资讯志工去带这个社区的这些小朋友的时候，我们有一个使命，就是你带他的时候，你自己要成长。所以我们选择了一个题目，就是带这些小朋友去参加新北市政府办的 Scratch 城市设计竞赛、游戏设计竞赛。小朋友原本在打电动，可是我们要把它转化成训练他写游戏，让他自己来写电动的程式。那这件事情对我自己的学生来讲，最大的帮助是什么？因为他要去上课，所以他要备课。就像我们这边看到很多，这是我们真理大学关数系的同学，他们都非常非常的优秀，因为我们简少奇老师带的这个团队。那我们带这些大学部的这个同学的时候，就会设想跟他们本身的专业有何相关。那我做这样的论述是要告诉各位说，资讯志工团非常非常的重要。可是通常我们真的在 DOC 巡回的时候，大部分的 DOC 很难理解资讯志工团有这么的重要。那这些学生进去之后呢，我们要做的这个逻辑设计是什么呢？我们要做的逻辑设计是说，我们这里面有同学自愿说，老师，我要做那个流浪。那流浪狗这件事情又跟小朋友有什么关系？一样我们会把它串联起来。
怎么样串联起来？流浪狗这件事情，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那个新加坡的 IKEA。OK， 所以有人点头，就知道这个 IKEA 呢，把这个流浪狗认养放到这个里头。那这里头事实上需要用到好几个资讯技术 ，QR code、网站的架设。那你 QR code 你可以用传统方式来写，可是呢，我会在课堂里面教学生怎么样一口气处理1000个 QR code， 自动产生，然后把它落款，再落到我们这个流浪狗上面。流浪狗可不可以是一个产业行销？可以哦。所以我们背后还有一个发展中的计划，我们要利用这个流浪狗，它们被社区排斥，可是我怎么样把它进入到跟社区的这些店家的 DM 宣传，再把它串联在一起，利用流浪狗。然后我们在处理弱势儿童的这一段，我们怎么处理哦？我们做了一个，因为我们跟那个 Sean 那个老外沟通过之后，我们的方向是这样：我们让弱势儿童转换成可以照顾别人的人，所以教这些小朋友去写这些游戏的创作，基本上也是以流浪狗。然后我们办营队活动的时候呢，又把这个流浪狗放进来。那没想到这件事情又很成功。可是这个故事好难讲，好难讲。可是，在整个执行上面来讲的时候，我们会用一个非常清楚的方向，把好几件事情把它串联起来。那里头呢，会有非常多的老师，然后呢，我们又把 DOC 的课程放进来。这种 DOC 的课程里面会有公民记者训练，让社区的民众带到这个场域里面去关心这个社区里面发展的故事，然后呢，再跟社区报合作，把它发展成文章，一段一段来，一段一段来。所以呢，这里面呢就牵涉到说，我们把资讯志工、社区的志工、社区的这些组织，还有 DOC 这个不同的单位，很巧妙的串在一起，很巧妙串在一起。这里面都会有我们自己的这个逻辑跟操作步骤。那紧接着下来，大家会怎么样介绍自己的 DOC 呢？大家思考看看哦。我目前所看过的 DOC 的简报，大部分的论述方式就是先介绍我们的地理位置，然后我们这个社区大概有什么样的状况，然后展开我的课程。可是通常课程跟我们 DOC 这个遇到的问题，通常对不太起来。可是指标都可以达到，指标可以达到，课程会对不起来。那所以呢，这个变成是大家要去思考的一件事情，怎么样去介绍自己的 DOC？ 那个逻辑是什么？怎么样来介绍？要怎么样来介绍？所以标准的做法，先讲自己遇到的情境、冲突、问题，然后呢，再来描述自己的方向。那方向非常难以掌握的时候，就找一个1、2个标杆个案，你觉得做得非常棒的。如果说你觉得天空的院子就是我这个 DOC 想要发展的这个方向，你讲完这个故事，大家突然之间就懂了。那下一件事情呢，就是你要合理的介绍你的课程展开。那你的成果是否亮眼，就在于你怎么样专业的设计这些课程。然后很重要的一件事，千万不要再用自己社区里面的老师，因为通常按照我经验不一定对。社区里面老师因为一而再再而三不断的重复出现，如果会有新的东西，通常就会出现。所以这个时候呢，大家可以选择跟不同的 DOC 交流。所以我们又发展出一个概念，我们这个概念也不知道会不会成功，就是我们会把不同的 DOC 交换点所以这个 ADOC 老师去支援 BDOC 来支援 ADOC， 试图用这样的方式，因为透过不同的老师不同的想法这个会有比较好的成果。那在课程的设计上，还有一件非常复杂的事情，
就是老师们之间的沟通。好，我们先回到刚刚我们有做一个商业设计的那张简报。我们为了这件事情要怎么样，要花多少力气我们花了很多时间跟每个老师沟通这个概念，然后吓跑了很多老师，因为要做到这件事情很费心、很费力。第一堂课程的老师要把他的照片留下来，第二堂课的老师利用第一堂课摄影的课程出来的照片做后置编修，所以所有的东西要保存。第三堂课呢，教大家做故事发想，变成电子书，变成动画，变成片子。那这一次三光的这个案子，我们的做法是这样子我们先请导演上山帮我们跟我们的学员沟通，我要拍成什么样的片子。然后呢，请他们先去做选角跟训练。然后训练完之后呢，我们请导演把所有的拍摄的过程，所以刚刚的那个影片，我们所有的原始档都留着。我们再把这些原始档转换成我们课程里面实际的教材跟教案。然后今年各位收到三光五月桃里面，会很明显的发现，我们跟明基友达集团学的这个操作手法，真的是一模一样。我们开课训练学生自己画那个他们自己的感谢卡，不太一样是说马里光的五月桃版本是公版，是一个版本。我们是每个盟友都有自己的谢卡，都是他们亲手画出来的。那他们在上课的时候，我到山上去我会觉得他们很厉害。因为你知道第一次教就完全不会电脑的人画那个向量图那个画面上是用抖的，抖来抖去，可是抖来抖去，最后画出来真的很好看，就很意外就是他们很有天分，可以画得很好。然后呢，他们今年所用的所有的名片，都是火龙自己设计的名片，用他们自己画出来的画作。我们再教他们怎么样呢去转换成他们自己的名片设计。那三光国小三光 DOC 非常非常的用心，他要求所有的果农这些学员要付费买他们自己的作品，这是一个有趣的概念，不要由 DOC 或辅导团来做这个付费。所以呢，他们里面所设计出来的这些名片，还有他们的谢卡，全部都是由他们自己来制作。然后呢，我们紧接着再把他们的这些画作，紧接着画作，在下一个阶段还会有新的这个插画课程，再把它转换成故事书。那现在在罗浮的部分，就是用不同的作品转换成故事书。所以我大概跟大家在这短短1个小时里面大概讲一下。那我今天所要讲的那个核心的重点就是完全是从我自己的观点来出发。那从我的观点来出发的时候呢，我看到大部分的 DOC 的问题是没有用最后的成果当成是你起始的地方，所以会变成说我们所做的事情就是等同于其他人在做的事情。第二个就是说 DOC 的课程设计真的有点不太一样，因为我们的课程比较短，我们都不是社大，你不会开这种非常带状、非常纵深很强的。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大家在课程的设计上一定要花特别多的时间。那如果经过这样的设计之后，我相信这个每个 DOC 的这个成果一定都会非常非常丰富。那就祝福大家都有一个非常好的这个成果。谢谢大家，谢谢。